桌子长得不太一样，因为我原本拍影片用的桌子上面放满了那个粘土人的庭院长凝竹，我还不想收起来，因为我要拍别的东西，所以现在就换到另外一个桌子来拍开箱。那这一次要分享的是我最近买的一些东西，就是累积了一点。就是有3、4样，然后有2组扭蛋是新到货的，所以赶快打铁趁热来开箱。那如果你对这个有感兴趣的话，就继续看下去吧。好，来第一组要开的是一个烤箱的扭蛋组，然后我觉得它网络上的图片蛮好看的，我图片先放这边给你们看一下。图片看起来蛮精致，但我好像后来有看 FB 上有人拍实搭照，我觉得好像有点不是做得很好，所以我们现在就打开来看看吧。然后它这次是附有扭蛋壳哦，我超级讨厌扭蛋壳，因为扭蛋壳其实蛮浪费的。我们这样整组买了，就其实就是不想要扭蛋壳啊。哎，好吧，以后可能买的时候都要备注说我不要扭蛋壳。这个东西真的很浪费，它也不会回收再利用，它就是给了你之后，就是跟垃圾一样啊，完全没办法用啊。而且它其实不是一个很必备的东西，像这种为了防撞，它就是个必备的东西。可是扭蛋壳超不是的。好，那我们先来开这组吧。哦，来橘色，我先看一下扭蛋组，那就长这样，蛮可爱的。比我想象中大了一点，这个是黑色的，哦，是这样按下去，然后它会弹起来，哎，然后可以把吐司放进去，哎，其实还蛮漂亮的，哎，然后它的吐司就是比较普通一点的吐司，放进去，按下去。弹起来，哎，其实没有想象中的差哎，这个质感，啊，这是橘色的。其实这个灰黑色做的还蛮漂亮的，蓝色的开出来就这个粉蓝色的。这个粉蓝色我觉得没有刚刚那个黑色好看就是可能因为颜色一浅之后，塑胶感就很重。然后它的是这个有写 logo 的吐司哦，而且2片都有，very yummy。给大家看，粉红色的。这个好像是这个月的新款吧，我记得。粉红色的，字跟刚刚的另外一片吐司字不一样。我觉得它肉眼看比它拍出来的再漂亮一点点，但是它拍出来看起来质感有那么点咯，但是肉眼看还好。我觉得纯色系列就这3个纯色系列的话，是这个灰色比较漂亮。这就是它另外2个长得比较不一样的烤箱。那2个比较不一样，我其实是比较想要这2个啦。哦，这个黄色做的不好，根本就白色，而且你看还有瑕疵。我觉得这个做的最丑这黄色做的最丑。我刚刚又再去看了一下他网络上的照片，他说这个是烟熏橄榄色，然后这个是米黄色。那我觉得米色，但我觉得颜色配的不好看，有点脏脏的。
绿色就是还蛮可爱的，有那种很夏天的感觉，这还蛮好看的。好，如果大家想要买的话，我觉得用扭的就可以了，不用像我要买一整组。我就只是有点懒得去单扭一颗一颗，我就想说整组买下来好了。可能我会把其中几个送人吧，我想。好，那我们来开下一组吧。好，下一组是我很期待的小飞象。我拿到的时候蛮讶异，想说怎么外观看起来蛮妙，是要自己装吗？因为网络上的图片就是已经就是完整的放这边给你看，就很完整。所以我拿到的时候蛮讶异，所以我们来看看吧，看到长啥样。这完全就是新品，这个月的新品啊，好可爱！看来是自己拆开自己装的，哎，超可爱的，超可爱的啦！好，我们先拆都没有包膜的，研究一下。哦，原来如此，从这里头，看一下，扭蛋纸还特别小张嘞。哦，自己装起来，看，是不是超可爱的？但其实小飞象，我记得是一个非常非常哀伤的故事。我小时候看过动画，看了1、2次之后，我就不敢再看了。它的身体，然后它的小帽帽，它的鼻子，它的大耳朵，哦，对了。它刚刚是这样子3节，你装起来的时候把中间这段拿掉，不然小飞象的头超长，很奇怪。所以是这样，然后刚刚好这边就有一个一个沟槽是装耳朵的。好，费尽千辛万苦，我终于把它装好了。中间卡着一台手机录影，很难装。超可爱的，我要把它拿去我的办公室放，超可爱的。好，接下来开始慢慢装其他的吧。这是那个耳朵打结的这个，好可爱哦，卡上去。可爱哦，好可爱！扮成小丑这个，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它这个有封膜，其他都没有封膜，是吗？好可爱哦，好可爱！好，然后这只花栗鼠。这是小飞象里的角色吗？不是吧？还是奇奇弟弟啊？那小飞象就是小时候看过2次之后就不敢再看了，所以我现在也不知道这个是不是里头的角色，还是只是就是为了配出4个。最近好多周边商品，我觉得我说不定钱都要被骗光了，因为我很喜欢小飞象，但我不敢看。就是会很想哭吧，就是一个虐待动物的故事。好，装好了，也是很可爱。哦，这里面最难装的是这只，因为它中间卡了一个它的那个小围兜兜，然后围兜兜不是可以死的，就是它会动。它会就是一直晃来晃去，就变得很难装。其他几个都蛮好装的，其实我刚刚跟这个奋斗超久的。大家看一下，超可爱的。哦天哪，好喜欢这组哦！好，接下来的2样是那个最近很红的那个 Animal Life，就是放在 7-Eleven 有在卖的那个。
曹魏俊男吗？对，他做 Animal Life 好像是这个是第三个组合了，这个好像是第一个还是第二个，反正我就是反应慢半拍，就是他在 7-Eleven 开始卖的时候，过了1个多礼拜我才发现这件事情，然后我就想要去找，然后发现我就只找得到这一只，然后我在找的时候顺便找到了这一只跳舞的狗狗，所以就只能买到这2只啊。这个可不可以不勇敢？这一整组我都超级喜欢，可是虾皮上面大家能卖都是，我觉得加钱加的有点太夸张，它这只好像才180吧，虾皮上面每一只给我250起跳，我觉得有一点太夸张，所以我目前打算等说看它 7-Eleven 还会继续进货，我再考虑要不要把它整组收完。那我就只买到老鹰，那它一整组，其实很多人都知道，一整组就这样6只啊。我超级想要就是暴龙跟狮子，狮子超级可爱，大家都在抢狮子，狮子在虾皮上卖超贵的，莫名其妙，所以然后老鹰就是比较便宜，不知道我觉得老鹰也蛮可爱的啊。我最想要的就是狮子跟暴龙这2只最可爱，其他的都还不错。如果有遇到的话，我也会想要整组收全，就是很可爱。180吧，我记得，对啊，180。哦，网络上卖好贵哦，多可爱！看狮子这样多可爱。把那种我们刻板印象当中觉得很强大的动物，做一种拟人化，就是我可不可以不勇敢？大家感觉狮子好像就是威风凛凛，然后老鹰就是很神气，翱翔在空中。可是他们就是会有不勇敢的时候嘛。然后它的前2代，其中一代好像是瑜伽吧，然后这个是跳舞啊。我买这个纯粹就是因为这只是哈士奇，它是哈士奇耶，哈士奇做这种动作，不知道为什么感觉合理性很高。其他是这样子，就是松狮啊、柴犬啊、梗犬。就这个里面，我觉得最好笑的是哈士奇啦，所以我刚好看到我就买了。然后这个比较便宜，是150，在 7-Eleven 买到。那我们先开这个好了，它其实还蛮大只的。哦，里面还有糖果，可是娃娃是主轴。哈士奇深陷在里头了。好，打快了。超可爱，眼睛很半眯耶，超可爱的啦。这边还有一个那个架着的，不然它可能会重心不稳。真的是要架住，它会再这样斜着这样撑着它的那个胖嘟嘟。好，然后接下来是这个，可不可以不勇敢的老鹰？看那个表情，而且还有眼泪的感觉，有没有？泛泪，眼眶泛泪。这做的还蛮精细的耶。然后这个羽毛啊，也是做的很不错哎，不枉费1个就是人家1组扭蛋的价钱了。也没有1组，3个扭蛋的价钱。然后下面也是做的很细致哎，我觉得这个蛮值得整组收的。好，这就是我这次开箱的一些5、6月新品的部分。那总共主要是有4样东西嘛，2组扭蛋，然后2个新的那个 Animal Life。我觉得，小飞象非常非常值得买，超级可爱，而且它那个售价我觉得蛮值得的，算蛮值得的。然后这个就大家去扭个1、2个玩玩就好，不用像我买整组。我只是就是有点懒得，就是去扭而已，因为要去找机台。这个扭个1、2个玩玩就好，不用像我一样买整组。然后 Animal Life 是蛮值得整组买的，因为我觉得它的故事性蛮高的，就是你可以玩很多东西。像这个就是我看过很多种
大家都会帮他配很多对话，我觉得很可爱。所以等我想办法买到剩下的其他几支之后，希望我也可以就是配多一点的有趣的照片想出来。如果你有想看的盒玩开箱、盒玩介绍，或是扭蛋开箱、扭蛋介绍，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哦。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请帮我按一个喜欢，并且不要忘了追踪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哦，然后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